谢谢圆圆老师讲这么多故事给我们听，大家晚安。我的小宝贝，快快来这里，我要讲故事，你要乖乖听。童话寓言每个都好听，小狗猫咪也都飞来听。圆圆故事家，圆圆故事家，家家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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亲爱的小宝贝，欢迎你来到圆圆故事家，我是圆圆老师，你叫什么名字呢？我好想认识你哦，请你的爸爸妈妈留言告诉我好吗？今天圆圆老师要讲的故事是汪汪队出任务。04、03的地震发生的时候，我们都受到了很大的惊吓。但是你知道吗？在花莲地区有很多处的房屋倒塌，另外还有土石流崩塌，需要很多的人力去协助救灾。小宝贝，你知道吗？除了搜救人员去帮忙以外，还有很多的搜救犬，他们也出了很多的力量，立了很多的功劳哦。今天我们就来认识他们吧。小宝贝要认真的听故事哦。故事结束的时候，魔镜会告诉我哪一位小宝贝很认真听故事呢？故事的最后有着色绘本，请爸爸妈妈帮小宝贝截图列印下来，让小宝贝着色完毕之后，请爸爸妈妈上传给圆圆老师，圆圆老师会帮你发表在圆圆老师的粉专，圆圆老师的官方 LINE 和粉专在描述栏里面有哦。好啦，现在我们就来听故事吧。各位队员请注意，04、03早上7点58分发生全台有感地震，花莲地区有多处房屋倒塌和土石流崩塌，请搜救员和搜救犬准备，我们即将出发。听到广播的史迪奇马上醒过来，莎莎起床了，多多起床了，我们即将要准备出发到花莲去帮忙搜救哦。史迪奇今年7岁，担任搜救犬的工作已经3年多了，曾经参加多次的搜救工作。莎莎和多多担任搜救工作1年多，史迪奇是他们的老前辈。好了，上车后准备出发。喂，史迪奇吗？我是琪琪呀，你在做什么呀？我们现在要到花莲的沙卡当帮忙搜救，听说地震之后有一些人失联，还没有被救出来，我们要赶快去帮忙搜救呢。哇，你们好厉害哟！我们狗狗有超强的嗅觉，发现气味的能力是人的100万倍到1000万倍哦，而且比仪器侦查还要快呢。我们除了嗅觉灵敏以外，身手很矫健，服从度也很高，所以我们狗是目前最理想的搜救伙伴。你们接受训练的时候很辛苦吗？当然辛苦咯，但是为了救灾，我们都能够忍耐，因为在搜救的过程中，我们可以让可能破碎的家庭重聚，我们都很高兴呢。人类不是常说救人一命胜造7级浮屠啊？什么浮屠啊？我听得很糊涂呢。就是可以建造7层佛塔的意思啊。反正就是在做好事啊，等你长大了就会懂的。你们是怎么接受训练的呢？我们大概是从出生1个半月开始接受搜救的训练，训练的项目非常的多，例如训练从瓦砾堆搜索受困的民众，大概就要1年。但是如果遇到真正灾难的现场，我们也可以从实际灾害搜索的任务当中学到不同的搜救经验哦。我已经有3年多的搜救经验，但是多多和莎莎他们都只有1年多，他们可以借这一次的任务累积经验哦。
训练结束，你们就可以开始搜救的工作吗？不行啊，我们必须通过考试。哈，什么呀？还要考试哦？没错啊，大约1岁3个月就可以参加初级考试，通过初级之后，隔1年再去参加中级考试，然后再参加高级的考试。认证的考试是依照联合国国际搜救标准。等到我们能够拿到最高级的国际 MRT 认证，我们都已经是3、4岁了。但是对我们搜救犬可以拿到这个认证，那是我们一生最高的荣誉呢。如果国际间发生重大的灾害需要搜救犬的时候，联合国就会派遣通过 MRT 的搜救犬前往受灾国执行搜救任务。你在训练中心生活好吗？很好啊，我们每一只搜救犬都有一个领犬员照顾我们，他除了训练我们的搜救技能以外，还会照顾我们的生活起居。我的领犬员是阿黄叔叔，我们除了有正餐以外，还有零食和玩具。当我们训练得很辛苦的时候，也会有奖赏哦。除了这些，动物医生会帮我们做定期的健康检查，而且我们每一只狗狗都有独立的套房，我们的套房里面有电风扇，还有冷气等空调设备呢。哇，这么好哦！我可以加入你们的团队吗？我可以当搜救猪啊！哈哈，当然是不行喽。啊，好可惜哦，否则我就可以跟你一起去救灾喽。我好久都没有看到你，好想念你哦。你准备救灾工作做到什么时候呢？我今年已经7岁了，我的髋关节已经开始退化了，而且我们搜救犬比一般的宠物犬更劳累、更辛苦。大概在1年左右，我就准备要退休了。你要准备退休了吗？退休之后你要去哪里呀？别担心，退休前我的阿黄叔叔会帮我们这些毛小孩找到温暖的家。民众可以向消防局申请认养我们哦。阿黄叔叔他会亲自访视认养的家庭，了解居住环境以及家庭的成员。能够获得认养的申请人，他们都很爱毛小孩的。相信退休后的我们也可以得到最好的照顾，过着快乐的退休生活。哎呀，我们已经抵达花莲咯，待会还要坐直升机到搜救的现场，不跟你聊咯，拜拜咯。莎莎、多多，你们准备好了吗？我们要开始搜救工作咯。小朋友，你在哪里呀？在这里。圆圆老师有一只魔镜，这一只魔镜啊，它会告诉圆圆老师哪一位小朋友认真听故事呢？小宝贝，点名之前，你有没有忘记什么事呢？哦，对了，要记得按赞、订阅，并且分享给你的好朋友哟。好，我们现在来点名吧。魔镜，魔镜，魔镜，请你快快告诉我，哪一位小朋友很认真的听故事呢？哦，圆圆老师看到了，有小洛梨、佩琴、乌应欣、子晨、俊瑞、玉欣、陈轩、史玉、姿颖、妙妙、真明、宇正、王柔柔、雨熙、陈奕晨、陈噗噗、思涵、思雨、杨展瑞、洪熙、黄千玉、维训、子晴、佑妙、谢琴、谢晨、宇轩、柯月、柯轩、晴雯、豆豆、娜娜、丽丽、静茹，还有谁？圆圆老师没有点到名字呢？哦，是圆圆老师遗漏了吗？还是圆圆老师还不认识你呢？赶快请爸爸妈妈到圆圆老师的官方来告诉圆圆老师，好吗？
魔镜一定会告诉我你叫什么名字哦。最后，圆圆老师要跟大朋友、小朋友说拜拜喽。